哎，怎么说三楼来个卡牌，真去给他摆，哎，来了，哎，你看，真来真来，三楼，你看，这个就是 BP 上很有趣的地方，就是博弈了，就你不拿我来拿，但是我三楼有一个优势，然后吧，打野 counter 位一下，如果有出梦魇的机会，其实梦魇这把很好。这一把下路京，这一把京东其实思路很，哦哟，小法师，哦，来了。刚刚那个走了，哎呀，猴子不错，哎呦，这个，啊，这个还行，我觉得京东老一套了呀，我觉得还行。猴王OK， 没问题，可以。这个我觉得自己擅长，而且搭配阵容也不错。这一把我说实话，我又还是很看好京东，因为京东这个下路就是发育，然后把重心投资在上半区，然后上半区里边卡牌打这个建模又是很优势的一个对局。小虎也在往下边靠。知道猴子在这个是有研究的，草丛里的这个是绝对是有研究的。小号露头了，因为但能推进去，嗯，只要能推进去就 OK。建模硬卡呀，知道不能让你这么舒服推进去。开机跑 ，Q 一加一失误了，这 Q 一加闪失误了，好像是的，这波要被硬打一套，第二条命了。在 A 两下要死的 ，A 一下一张蓝马秒抽的，是能够在塔上完成了单杀，先拉进去，能把先拉进去吗？自己是被换掉了，但这个线好像卡在这里一会儿，这个线是，可能会出去，但是卡牌这波应该是有六了吧？没有没有，还没有六，就玩卡牌啊，这波线就是最关键的线。闪现 A 进化解一下，再挂一个点燃。这边 missing 的话也是赶紧 W 走，看这 Q 了，哎，这一勾是个勾勾用的吗？看线怎么推进来，但建模 Q 已经用过了，下一套 Q 有点久啊。哎呦，开大招看了一下，洛也在赶，直接大招走了，玩的这么潇洒，圣香哥太油了，在等队友，用完了，打断不了自己。我觉得朱德章也有点着急，嗯，来看一下这个勾，关键的是这个勾，两个下路，先是一个怪勾了已经。这边松松连续几勾啊，都有命中。然后等被动时间到，闪现 A 你。啊，这波好细，等你进化解了，再点燃，再点燃。这波太细了。哇，这一勾穿冰 Q。说实话，甚至可以先守你哦。要来了，这波很难跑。没闪的，黄牌定到，大要开大，第一时间已经死了，死了。这波这位置太深了 ，ZZ 大招也不交了，知道没机会可以跑。哎呦，还来，但是没勾到。嗯，这边直接往塔下走。伤害还是硬吃了 ，Light 拿到这个人头。京东等一下自己第一件橙装，基本就可以抱团了。哎呦，这个框小虎挺难受的。但是这边 missing 也是被打石阵给断一下，我岩雀应该是能先到的，岩雀可以先动，可以先那个开大飞。对，毕竟会飞，不能二打二，这边不能二打二，不能打太凶。卡被弹的好大，直接又上来了，开一个 W 往后拉。岩雀先到吗？岩雀先到吗？来，这波卡纳贝可能要出事了，能秒就行。恐惧到没有问题， okay， 没问题，抬过来，小虎拿到人头。就说的岩雀能先到啊，卡拉有点上头了，装塔啊，但是上路这个塔，okay， 基本上快掉了，四分钟前能掉，迟早要掉的啊。走位扭剑锋，再扭一个，哦呦，很细啊，哦呦，这拉扯，状态拉很满，哦呦，那个塔已经开始叮叮叮了呀。卡牌回家能不能来正面？对，卡牌是可以开大出来的，已经往下靠了。嗯，这波可能对于京东来说是个机会。卡纳威的猴子先卡牌开个大招，看一下视野，但是没露丝，洛被秒掉了，先打到了洛直接被秒了，而且洛没有输入环境，反身一下抢给一个 W， 朱德章气下来，小虎那个位置可能跑不掉了，但是洛这个地方怎么说，只要有闪现没有被拉回来，石阳哥这边一张黄牌，闪现定到了建模，建模这个位置感觉有点尴尬，开一个大招想换一个，能换掉吗？换不掉。朱德章再次阵亡，大卫大招马上好了，卡纳威想要往前追，闪现 R， 而且他三个人双马给个框，能跑几个？一个都跑不掉。一换五，哇，这波京东的团战，然后大招半张地图，是资源还是挺快的。反正这里炫军要小心的，就是要让队，哎，又封路了，不然都被卡住了，封的不错，哎，但是能走，他们的目标是撸了，想动撸了，抬，再被抬过来，那可能要卖了，这波有赏金的兄弟先溜了，没问题。洛直要开，第二时间还是开到了 Light 这个位置是没有闪现的，可能跑不掉。梦魇飞过来想动卡牌，好像恐惧被拉断了，他想到自己也很危险啊。弗兰多的位置特别好，很细打的，再来一张牌，小虎也跑不掉，小虎也倒了，这波要溃败了。朱德章
能牵绳下凡吗？一个 Q 三带走了一个，但是自己也很怕，叫一个闪现赶紧拉开，流星松是活了下来。想动牙膏，这波必须得动，必须要动了。但是 Missy 在旁边叫一个 TP， 梦魇直接关灯了。这里小号粘住了。牙膏应该跑不掉，之前是触发闪现也交不出来。这个洛能杀吗？洛还有机会吗？没闪现，感觉有点危险。有机会吗？看勾了。但是这边猴子要来了。如果杀了洛，这一波是 OK 的。这波还可以啊。下路守一守，下路守一守。哦，赖子 R 闪过来，直接要圣枪，圣枪那边被塔打了两下。伤害很高。赖子在塔，先把河蟹拿一下。要试一下吗？试一下伤害，试一下速度。开的有点小晚。但那边的话，猴子没看大了，猴子还在小龙，似乎是够的哦，但是就看能可以 run 掉，打完留下几个人，能留吗？京东想留人，洛先抬一个卡盘这张黄牌，先定一下朱德章 ，Miss 这个位置可能自己要被恐惧到，要走要走 ，Miss 倒地了，这波其实微博的处理是挺好的，杀了一个人拿到大龙，京东这波处理有点怪啊，是京东这波处理不太好吧？有点感觉，对，结果哎，神枪这边，弗兰多闪现被打出来了，一个大招也是没有秒掉流星松。小法 W 砸一下，看看剑魔在旁边给点压力，开始疾跑，想动剑魔，快走快走，帮朱德章可以拉剑魔那边，拉枪线的，朱德章这波吸引了对方大部分的火力 ，OK， 上面流星松还可以接受了，卡牌当然马上好，这个位置，而且梦魇没大是巨伤的呀，梦魇没大的话，这个龙骑被撞掉了，卡牌看一下飞哪里，好像是带剑魔，京东拿到龙魂了，剑魔这个位置想一打刺，但是 Ruler 的。德利还是活了下来，剑魔是被杀掉。Missy 这个洛很灵活呀，他能力确实不是很强，手比较短，但是这个兵线的优势还是让卡牌在边线。想飞，想动卡牌了，卡牌开大招，有金身的，直接大仙飞走了。我反应好快啊！我飞得好快呀、啊！天黑一瞬间就飞。维鲁斯被留了，给一个框，加一个闪现，拉开距离。大招是大到了猴子，赶紧给一个干锅。Missy 升位很快，这边泽利直接开大招要追了，猴子赶紧上来 ，Missy 留到了一个，打出一个波甲，来这个位置很尴尬，岩雀也倒地了，这波可能要一波结束比赛，梦魇也没，维鲁斯波甲站出来还是当场殒命，银幻三的团战，京东要拿下复活甲的名额了，完全没想到这一场是3-0，鸣金收兵，剩下到最后亮了一个金身，今天。京东3-0大胜微博。